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经科注》第523页第三行，第三行。48现真不退愿，这是48愿最后一愿。请看经文：于诸佛法不能现真不退转者，不取正觉。这是这一愿弥陀加持十方世界诸菩萨文明的利益，让他在佛法当中修行，无论是大乘小乘、宗门教下、显教密教，都能够成就，都能够现前证得不退转。这个恩惠也是无与伦比的。我们看念老的注解，第48，现真不退愿。愿曰：于诸佛法不能现真不退转者，不取正觉。不退转者所修之功德善根，愈增愈进，不更退失。略云不退，即是梵语阿毗跋致，小本弥陀经上也是这么说法的。盖菩萨行愿难发易退，居人王前别教之性为菩萨，名为青毛菩萨，随风东西呀。又南本涅盘经里面说，无量众生发阿耨菩提心，见少为云，于阿耨菩提即便转动，如水中月，水动是月也动。这几句话说明了这个学佛了难成就啊！为什么呢？能够坚持到底的真难。我们这个世界如是，大概十方世界都有这个情形，所以阿弥陀佛才发这个愿，加持这十方众菩萨这一愿兑现了怎么兑现呢？如果这些菩萨聪明，转过头来念阿弥陀佛，不就得阿弥陀佛加持了吗？到极乐世界就不退了。你要不到极乐世界，没有一个不退转的这是真的所以这个地方阿弥陀佛虽然加持，还要自己觉悟，自己不觉悟依然会退这个阿弥陀佛没有办法保证你的不退转。
所修的功德善根愈增愈进，这好事情嘛，不更退失啊，简单的讲呢叫不退啊。那我们自己想想，自己学佛跟我们周边这些学佛的朋友啊，甚至在一个老师会下，我们这些师兄弟们有几个能坚持不退的？太难了。啊，李老师在台中教学38年，时间不算短了。台中联社的联友，我离开台中的时候差不多到50万人啊。老师常常感慨说，他不说别人，说自己的联友，10000人当中真正能往生的不过是3个5个啊。什么原因？退转啊。退转的原因你看这里说得很清楚啊。啊，遇到小小不如意就受不了了，就退了。啊，所以这些初发心的菩萨啊，还有人一发心赶快受菩萨戒。为什么呢？得当菩萨，受了菩萨戒那就成为菩萨了啊。不知道啊，哎，你看人王经上说他是什么菩萨？青毛菩萨啊，随风东西啊，随着境界转啊。啊，真的啊，像涅槃经上讲的见少为云，少是少许一点点不顺心的事情就退转了啊，这还能成就吗？所以佛在金刚经里面，金刚经讲六波罗蜜了啊，六种里面呢讲布施讲得多，讲得详细，再就讲忍辱讲得多啊，讲得多的那换句话就重视啊，六波罗蜜重视布施，重视忍辱。布施什么？放下啊。在忍辱波罗蜜里头，佛有一句很重的话，说一切法得成于忍。这个一切法是世间法、出世间法，真正要成就啊，这个忍辱就太重要了啊。小小的违背你的心愿啊，你就不高兴了，你就退转了，谁吃亏啊？自己吃亏，别人没吃亏啊。这个例子我们见得太多了啊，这初发心，还有老修的，修了几十年的，甚至到临命终时都不相信了啊，改信别的啊，临命终时贪生怕死，不准念阿弥陀佛求往生，他说那是要死的啊。我初出家的时候就遇到一个
我在台北灵济寺出家，灵济寺有个念佛团啊，他们通通都是福州人啊，念佛团有100多人，每一个星期念一次佛。那林道奇是他们的团长，也是灵济寺的老护法。啊，平常念佛，他领队，这个他当维诺，法器敲得好，唱念也不错。临命终时，不念阿弥陀佛，还贪生怕死。叫大家通通念南无观世音菩萨，你看有什么法子？念佛团团长哎，啊，出乎我们意料之外呀！平常以为人修得不错啊。啊，这真正考验人到最后关头，所以中国古人讲，人的一生必须得盖棺论定，这话很有道理啊。那换一句话是，你那一口气还在的时候都会变，啊，往好处变，往坏处变，不一定呢。有人在临终那一口气他念阿弥陀佛了，一生不学佛，临终这一句佛号他就往生，这跟第十八愿相应。啊，这个事情是少见，很稀有啊，可是佛在经上告诉我们，凡是这一类的人，都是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如来。啊，这一次在临终时候善根发现，得诸佛如来的加持，他能信，他能愿。啊，他真念佛我生了，啊，所以一念十念就得往生。啊，那么从这个地方看来，人没有幸运的，是侥幸的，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啊，事出事法都没有侥幸的，我们看到很多侥幸，其实它有因缘，它有因果的。这些文字对我们来讲是高度的精确啊，我们如何能保持到善根功德愈增愈进，不会退转啊？这个呢也是古德成讲的，哎，总在于语言不同，语言太重要了啊！事出世间法了，佛不说因生，说语言生啊？为什么？因每个人都有，每个人都有十法界的因，你有成佛的因，你有成菩萨的因，个个都有啊，一点都不稀奇啊！啊，所以《华严经》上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那你有成佛的因呐。啊，你为什么没有成佛呢？你没有成佛的语言，因加上语言，后面果报就现前。啊，你没有遇到语言。啊，语言里面最重要的
善友，善知识，介绍你学佛，帮助你学佛，这个人太重要了。如果没有这个缘，你怎么会去学佛？那么如果是生活在有佛法的这个地区，缘就比较容易接触到。这个地区有佛教。还有其他的宗教。现在实际上中国外国各个地区都多半都是现在人所谓的多元文化，就是有很多宗教。中国自古以来也有其他宗教，但是它不兴旺。这个原因是什么？中国人从小那家庭教育里头给他扎的根，根深蒂固。学了佛了，不想学基督教。为什么？中国有个旧的观念，去学别的叫背师叛道这罪名很不好听。守住他不会违背。不孝父母，背师叛道，这个罪是古时候最重的罪。我们的生命得自于父母，慧命得自于老师。所以老师的地位跟父母是平等的。中国人知道尊师重道从小养成的。不过现在这个社会变了。特别是最近的一家子外国人讲半个世纪，我们中国人讲一家子60年变了世界乱了，我们把自己传统东西丢失了完全向外国人学，外国人好的东西没学到，坏的全学会了造成我们今天的苦难还好现在慢慢的开始觉悟了如果不觉悟，那真的是苦不堪言觉悟了要赶快赶快拯救民族的灵魂民族的灵魂是什么？就是文化，传统文化。传统文化在中国三个支柱就是儒释道从哪里拯救起？要从培养人才去拯救起。没有人才，法就灭了。古人说得好啊，非道弘人呐，人能弘道啊。那么有人才怎么办呢？
门人才我们已经到了边缘的地区了，我们这一代要是疏忽了，我们的传统文化就断掉了，啊，再也不会复苏了，啊，所以我们这一代比我们上一代的责任还要重，啊，上一代把这个责任丢给我们了，我们没得丢了。啊，这个方法我们懂，没有福报搞不成了。所以佛教给我们呢，你重视修慧呀，还要重视修福，福慧双修啊。没有福，你做不到啊。啊，我这一点福报啊都不够啊。这我告诉跟诸位讲过，我前世没修福啊。啊，这一世修了福才修了这么一点福。啊，这一点福是度自己没问题。啊，要是把传统文化兴过来，我没那么大的福报。啊，有福报的人，我是真想跟他，跟追随他了，他不要我，没办法了。大概在四五十年前，我看出来啊，星云法师有福报啊。啊，我很想追随他。啊，但是他不要我，我只好走路啊。啊，那个时候，他刚刚买下了一片山，啊，叫佛光山。啊，第一次买的十七家。啊，他现在扩充那个应该有七八十家了，以后逐渐的把边山全部都买下来了，啊，最初十七家，办了个佛学院，请我去做教务主任，啊，给我机会呀，啊，当时学生有130多个人。我就向星云法师建议，啊，把这130个人，30多个人分组，3个人一组，啊，每一组是专攻一部经，采取古大德教给我们的方法，一门深入，长时熏修，啊，我的想法是10年。啊，10年专攻一部经，10年之后啊，他在这一部经就是顶尖的人物啊。不管你有没有智慧，你总而言之，这本书你念了10年，别人念的没有你的时间长，没有你下的功夫深，他就不如你。啊，这样一来的时候，差不多有三四十个，这个3个人一部的话，就有差不多有40种经论了。这40种经论，10年之后还得了啊？我跟星云法师讲，佛光普照全球啊！啊，个个都是第一流的。啊，他听了之后，好是很好啊，他这样子不像佛学院的。啊，他的佛学院是采取现在学校的方法，交叉上课的。啊，那个时候有6个老师。
啊，出家的三个，他自己一个，我一个，慧信法师。啊，还有三位是在家居士。啊，唐一玄居士、方能居士，这都叫佛学的。啊，另外还有个叫音乐的。啊，这个我们想法就不一样了。我就告诉他，我是这个老方法了，我在台中跟李老师学的。啊，我这不是听人说的，不是在佛经上看的，是我自己亲身经历的。啊，李老师学阿含经里面小部的，很短的。啊，叫我们学习讲经，学习做扣盘。啊，很短的经，就几百字的，啊，不超过一千字的，容易啊。拿来做练习非常好啊。啊，我们的进度呢，几乎我是一个月学一部。我没有出家之前，在台中住了15个月，就是1年3个月。我学会讲13部经，啊，差不多是一个月就学会一部，啊，这一个月当中就是一部经。没有第二样，一门深入。那学会之后再学第二步。那我这13部经都能讲，所以一出家一剃头，白胜法师就请我到他的那个佛学院，叫三藏佛学院，是不是去教书。那佛学院的学生1年2个学期，3年毕业，一个学期呢我教一部经，把他们教毕业了，3年教毕业了，才教了6部经，我还有7部还没用上。佛学院真的学不到东西啊！3年毕业了，1部经都会讲。那我们到台中去住1个月就会讲1部经啊！所以这个99年我在新加坡啊，98年在新加坡，我就试办了一个短期的培训班，弘法人才培训班，3个月。啊，学生呢，大概20个人。啊，3个月学1部经，个个都会讲啊。啊，他们练习讲经上台啊，我坐在下面听啊，个个会讲啊。欢喜得不得了，告诉我，过去在大陆上佛学院念了3年4年，一步都不会，到这了3个月就会学会一步，啊，高兴得不得了。啊，所以是一部经论的时候，用上10年功还得了吗？会得定啊，会开悟啊。啊，一门专攻，脑子里没有别的，就是一部经。啊，你的妄想就没有了，你天天想这部经，一遍讲完了讲第二遍，二遍讲完讲第三遍，你就一直讲下去，讲10年。啊，10年之后，你学阿弥陀经的，你就是阿弥陀佛。你学讲普门品的，你就是观世音菩萨；
你学讲地藏经的，你就是地藏王菩萨，真的不是假的。真出人才啊！啊，他坚持这不像学院，这是私塾教学法，真正成就人才。啊，我们两个就是这一桩事情没谈拢。啊，我说。照现在这个说这个教学的方法，这误人子弟呀、啊！现在他年轻啊，将来他会长大了，他长大的时候他会骂我们的。我们把他这个求学的年龄耽误掉了啊！我是这样离开的。啊，这个缘非常殊胜的因缘就错过了。啊，别的地方再找不到这个缘了。啊，居士林这第二次遇到的。啊，李牧原居士。啊，我们去的时候非常热心接待。啊，这个办成功了。前面四届我参与了，我教他们。第五、第六两届我就没有，第五届没有参加，第六届我离开新加坡了。啊，方法诀窍啊，都教给大家了。只要你自己努力，没有一个不成功。你一定要晓得，古今中外，在学术上成功的人，都是自己努力成就的，不是别人督促的。那靠别人督促啊，不可能有成就，都是自动自发，就会有成就。那我们在台中修学。班上同学二十多个人呢，还是要靠自动自发了，不是自动自发成就不了啊！啊，二十多个人要上台去讲演，去练讲，讲台只有一个，一个星期只讲一次。你怎么可能成就？啊，所以我跟同学们说，我参加这个培训班，老师还没教导我就离开了，出家因缘成熟了。因为我最后参加最后去，所以老师的排列的名字是按先后顺序的，我是最后一名。啊，那轮到我恐怕等两年以后，没轮到我，我是旁听的。啊，我年轻的时候记忆力好啊，理解力强，所以老师叫他，我在旁边全听会了。啊，我有这个能力。啊，我出去在外面复讲，差不多跟李老师讲的差不多，至少我都是估计，我可以讲到95%。啊，老师讲一个钟点。我去复讲他东西，我至少可以能讲到55分钟，我有这个能力，所以我学快。
啊，老师教的那些学生我全学会了。啊，学习的兴趣浓厚啊，为什么有成就感呢？一个星期一悟净，一个星期一悟净，真有成就感，真欢喜啊。那我到哪里去找找地方讲呢？我们在班上的学生，老师常常叮嘱你们要懂得借法缘啊，法缘重要啊。如果不借法缘，将来讲经讲得再好没人听。那法缘书生的这讲得不好，听众挤满了，叫借法缘，所以我们就懂得借法缘啊。李老师一个星期讲一次经，他的法缘很殊胜啊，三四百人来听，讲堂是四百个座位都坐满，外面还站着有人的。他讲经我们就做招待，接待大家，接法缘啊，啊，对人家有礼貌，恭恭敬敬的带他到座位啊，把这个经本拿来，今天从哪里讲起都告诉他啊。有的时候老师讲啊，你们没有钱买一包花生米很多，一个人一粒，这也是借缘啊。啊，我们就都干这种事情啊，所以人人都欢喜啊。这有了法缘了，我学了经了，哎，我到你家里去讲好不好？啊，一个星期一次练习讲经，所以我到居士家里去讲经，听众呢三个五个啊，七个八个都行，我是这样练出来的啊。星期一在张三家里，星期二在李四家里啊，星期三李老师讲经我们就讲经啊，星期四我们又另外找一家啊，星期五老师教过文，反正老师一个星期上两堂课，我自己会找地方去练习讲啊。那自己不找地方的时候又怕讲，那就不行了，那你怎么能学得出来啊？啊，所以我在台中跟李老师学讲经，我在台中没有正式上台讲过经啊，而正式上台都是在台中以外其他的地方请我去讲啊。你说得靠自己，如果不靠自己，可对这门东西生欢喜心啊，真有兴趣啊，才会有成就，才会不退转。如果碰到一点做挫折呢，你讲经别人讲完之后提出几个问题问你答不出来，吓得以后不敢再讲了，这个不行哎。哎，那我们碰到怎么办呢？不能解答的时候没关系，下一次下个星期我来讲的时候，我请教李老师，我就你问老师，教学相长啊！啊，我能给你解答，我给你解答；我不能给你解答，后面有老师啊。所以学这个东西的时候，要喜欢，要爱好啊，要有浓厚的兴趣，你就不会退转了。啊，在台中两年，我没有正式上台，但是我写了一部讲稿，
普贤菩萨心愿品。啊，什么人讲的呢？朱飞居士夫妻两个人讲的。啊，朱居士讲国语，太太讲台语。啊，实际上用的是一份口语文学。啊，那个讲稿是口语讲的。啊，不是像文章一样，完全说话的口语。啊，一个星期要8000字。8000字多少时间呢？45分钟。啊，都讲上一堂课是一个半小时嘛。有翻译嘛，实际上45分钟。啊，每一个星期我给他写一份讲稿。所以他上台讲普贤菩萨心愿品，讲稿是我写的。啊，这就是练习啊。他拿到我的讲稿上台讲，我在下面听，我要上去讲比他讲得更精彩。啊，所以东西一定要非常有兴趣爱好，你就不会退转了。啊，以后出家寺庙里讲过一次经，啊，以后啊语言没有了，不能讲了，啊，那我就到处去讲。啊，好在我有法缘，啊，有很多地方找我去讲。啊，国外的语言是慈光佛修讲座，跟佛教会大专佛修讲座，跟这些学生结的缘。啊，这些学生毕业之后到外国去留学，啊，我在外国的缘就熟识了。啊，我一到外国，他们同学立刻一联系，300多人，散居在美国10几个城市。啊，那么这都是我讲经好多地方。啊，这是语言不一样。啊，但是这种说讲经都是学于小部。大部里面就揭露几段几章，就用这个方法。啊，在一个地方讲很少啊。20年之后，我讲经第20年，才有景美华藏图书馆。啊，那自己有一个地方可以讲大经，可以不中断了。啊，所以开讲华严。啊，但是每一年都会出国2-3次。啊，出去的时间2个月到3个月。啊，这早年活动的期间。啊，总而言之，我守住一个原则，李老师教给我的。啊，他用比喻说，拳不离手，却不离口。啊，告诉我，打拳的人，练武功的人，天天要练，不练就生疏了。啊，唱歌唱戏的人，天天要吊嗓子，3个月也不吊的时候，他就唱不出来了。老师说，讲经亦复如是，如果3个月不讲了，生疏了；6个月不讲了，就等于丢掉了。天天要讲啊，
这个重要啊。那没人听怎么办呢？那个时候这个录音机刚刚出来啊，还挺稀奇的啊，用的是圆盘的袋子的，最早期的啊，有居士就送我这一台啊，我非常高兴。为什么呢？我不出门的时候我自己对着录音机讲，讲完之后我自己听，啊，到国外，国外就比较辛苦，每个人的工作非常忙碌，啊，他们有时间来听经，就是星期六跟星期天，啊，平常时间没有时间，啊，那我是决定不能中断的，啊，我每天就用这个录音机，我对着它讲，然后放出来我自己听。啊，一定要啊，乐此不疲啊，养成读经的习惯。啊，研究注解的习惯。啊，古注看得越多越好。啊，但是这个呢，老师也教给我一个方法，以一部经为主。像我们跟老师跟定一个老师，以一个为主，完全用他的注解，他有体系，他不乱。如果遇到经里面他的注解注得很难懂，啊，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可以找其他注解，就看这一段这一句，就看这一段啊，来做参考。决定不能两三个注解混合在一块，那就是炒大锅菜了。为什么呢？每一个人的注解他的思想体系不一样，你就会搞乱了。所以学最重要的是一家之学啊，这是老师把这个学习的原理原则告诉我们啊。参考资料可以收集，备而不用啊，只取一家啊。我讲楞严经的时候，用云音法师的讲义。啊，这一位老人一生专攻楞严，楞严的古著他看得很多，啊，修行的功夫也不错，啊，著作也很多，但是最精彩的是楞严跟圆觉，是他晚年成熟时候写的，啊，年轻没成熟当然有问题，这两部是成熟时候写的啊，写得好啊，可以做参考我跟李老师学了一年，他讲一遍我也讲一遍，他是星期三讲，我是星期四讲，所以楞严我附小作是讲圆满了，这个很踏实了啊。楞严我附小作几个人听呢？给诸位说，六个同学我们这六个人十年如一日，啊，我们复讲老师星期三所讲的经，啊，有周嘉玲，有徐新民，
啊，还有几位同学，啊，总共六个人，连我七个人，啊，每个星期四我们聚会，在联社聚会，啊，佛讲，啊，楞严这部大经，由我一个人佛讲。啊，三年，老师讲圆满，我也把这部经讲圆满。所以1977年，我到香港，他们请我讲了楞严。啊，那个时候在香港应该是第三遍还是第四遍。啊，已经讲过几遍了，啊，所以很有把握。啊，上台没有畏惧感的。啊，我们复讲的时候，都是同学，都是学讲经的，经过挑剔，都是经过检验的。啊，所以老师重要，同学重要啊。没有同学切磋诸磨也不行啊。啊，所以徐显明、周嘉林当时我们每天晚上都在一起。嗯，这就是学的环境我们有了，也抓到了，没有放弃啊，认真学习就根扎下去了啊。十年之后啊，我才立个老师啊，老师要我遵守的我认真守了十年啊，基础扎好之后，自己有能力辨别是非，辨别善恶，辨别真假，要有这个能力，这才能离开老师。啊，没有这个能力呀，要守在老师跟前，不能离开。离开怕走了邪道啊，离开怕堕落，怕退转呐。啊，老师在台中一个星期讲经是一个小时啊。啊，两个小时啊，一个小时翻译，所以实际上是一个小时。啊，一部《楞严经》讲三年，啊，我到台北去讲经，没地方啊，听众有听众。他们替我找地方，租地方，借地方。啊，我一堂课一个半小时，90分钟。那个时候，啊，这个时间不算长，不算短，啊，差不多20多年呢，都是每一堂课90分钟。啊，那一个星期呢，不止七堂课。啊，有的时候上午、下午，通通都排了课。
啊，我记得我讲的最多的时候，一个星期有30多堂。啊，上午讲，下午讲，晚上讲。啊，这才真的练得出来，逼着自己非用功不可。啊，有你的准备啊。准备很辛苦啊，最初出来初讲的时候，讲一个小时要准备40个小时。啊，一年之后大概就能够对等了，讲一个小时一个小时准备。啊，一年多不到两年就这么大的进步。啊，3、4年之后啊，大概我准备一天准备这个8个小时，一个星期都没问题，就能讲一个星期。啊，这10几20个小时。啊，越来越轻松了，越来越快了。啊，没有想到现在80多岁了，每天还可以讲4个小时。啊，还有4个小时我自己读经。啊，这是什么？佛菩萨加持的，不是自己的能力。哦，为什么加持我？现在没人干了。只有我肯干。啊，所以年轻人知道我是怎么过来的。啊，我没有天才，没有本事。啊，也没有任何依靠。真的叫孤家寡人一个，没有学历，什么都没有。啊，讲经讲这么多年，居然在世界上产生这么大的影响，这做梦也没想到。啊，这说明一段什么事情呢？教学是真的，教学是社会所需要的。啊，尤其是宗教教育，宗教教育里面的佛陀教育，啊，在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人喜欢呢。啊，最不可思议的这卫星，啊，方老师早年虽然提醒我这个工具很好，要我留意，将来有缘呢要用这个东西。我不敢想，这个卫星电视那个价钱是算秒算的，我们怎么敢动这个念头？啊，我们那是有这个录音带就算不错了，啊，东西可以保留下去了。啊，录像是美国纽约同学他们要求的，那是我们台北这个是图书馆，华藏图书馆，啊，刚刚建立。还不到一年，啊，纽约有几个同学来听经，听得很欢喜，啊，希望我们能够把这个录像带给他们。我说我们没有设备，送了一套设备来，那个时候好像美金大概是20000，对，20000换成70多万，啊，从日本进口这些器材。所以我们的图书馆就改成视听图书馆，
也是台湾第一个视听图书馆啊，这落地袋子呢专门给纽约同学寄到那里，对啊，有这么一个设备啊，卫星是陈彩琼居士搞起来的啊，我们对他没有信心。那为什么没有信心？他那时候在美国做生意，年年亏空亏钱。嗯，好在他家房子多，回来卖房子，把钱拿到美国去。啊，年年亏呀，没赚过钱呐。啊，我们对他没信心呐。哎，但是就是搞卫星这个事情呢，他真的没让我们知道，他保密。开播前一个星期告诉我，我都吃了一惊啊！啊，2003年元旦开播啊，他告诉我。我不相信，我说好吧，元旦我真看到了。我跟他说，我说好吧，我看你能不能活一个星期。一个星期过去了，我说好吧，看看你能不能活一个月。没信心啊，一个月过去了，你想能不能支持到3个月哦。结果到现在10年了啊，钱从哪里来呀？你们看到卫星都知道，把银行账号拨出去，全世界就有人寄给他，就支持的。这个让我们了解什么呢？今天这个世界上喜欢看正面的东西还是有不少人，这些人在支持啊，这些人不是有大数字啊，都是十几块一两百块都是这样支持的，居然能够维持10年，真不可思议 啊而且他做的越做越大，2003年3颗卫星，现在6颗卫星覆盖全球啊，哪里都可以收得到，而且现在收方便，只要有电脑就能收到。啊，这个影响太大了。啊，外国的朋友常打电话，我问他有没有收看，我收看看的这个清不清楚。啊，很清楚。影像音声都好。啊，这个东西是越来越进步啊。啊，那么今天佛法要兴旺要怎么做啊？第一个，培真正培养人才，不能用现在教学的方法，要用古老的方法。古老的方法传了几千年，有效啊，效果卓著啊！啊，中国有一句谚语说：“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你自己搞一套新的方法不行，搞不出来。啊，太虚法师在办闽南佛学院用西方人的方法，我们看到了。啊，佛光山东方佛教学院
我们也亲身看过了呀。啊，李老师那种很笨的方法，你看老师就他一个。啊，上课私塾教学，他上课就教两个人呢，这两个人就上台讲的，两个人坐在他对面，其他同学旁听。啊，他这部修完了，好，再换两个人。啊，是这么轮流的。啊，老师把这部经讲出来，大家做笔记，把老师的话写出来。那他一个人记不了啊。啊，我们写这些笔记，统统给他回去，他整理做出讲稿。必须是老师讲的，忘掉没有关系，自己不能加东西。你自己再聪明一点，你想加，老师不准你，那不许可。啊，这是什么？也是训练你的耐心，你能够忍耐。啊，这个有好处啊。啊，训练你的定功啊！啊，你会讲，讲得不错，人家赞叹几句，你就往下坠落了。啊，傲慢心就生起来了。做学问最怕傲慢，夫子说得好啊。如有周公之才之美，实教且令，其余则不足观矣。完了，假的不是真的。啊，所以对于老师，对一些聪明人、伶俐人呀，哎，就是要你学忍辱，啊，不让你发挥，我怎么讲你就怎么讲。啊，你不能加一点东西。这个方法谁传的呢？诸位要知道，阿难尊者传的。阿难尊者集集经藏，完全是复讲释迦牟尼佛的经。五百阿罗汉给他作证。你要是加一个句，加一句是你阿难加的，就把它删掉。所以佛门里头几千年来培养法师，就是用复讲、复小咒、复小咒，完全照老师的，那个要很大的耐心的，啊，自己又聪明之后不准发挥，啊，这个就是要折磨你，啊，让你真正有成就，先培养德行，不能有丝毫傲慢。啊，一有一点傲慢，这老师就前功尽弃。啊，你现在甭傲慢，你看看悟达国师。啊，这个慈悲三昧水忏的缘起，啊，这个忏本上有啊，悟达国师的果报啊，世世高僧。啊，皇上供养一个沉香宝座，傲慢心升起来了。啊，自己以为很不得了了，在全国出家人当中第一了。这个念头一生，护法神就走了，不护持你了，冤亲债主找上门来了，啊，几乎送了命。啊，是古时候这个师徒，啊，真的师徒如父子啊，他真负责任呐。啊，但是你要接受，你不接受，他没办法教你。啊，所以李老师，在我跟我讲了一句非常感叹的话：哪一个老师不希望自己传人呢？
传人没有别的，就是完全听话，百分之百的听话。啊，错了也要听。到哪里去找？真找不到啊！这个不是假的。所以这个师徒之缘是可遇不可求。啊，我出家离开老师，那时候跟老师只学了一年五个月，啊，十五个月，一年零三个月，我跟诸位讲着学了十三部经，出家了。老师送我到火车站，就是坐三轮车。啊，坐在车上，我看到老师流眼泪，我非常感动。老师是实在不希望我离开他，所以我就下定决心，出家之后我再来，我再回来，所以再回来住满十年。啊，我们真想学，他真教你啊。啊，遇到一个真心想教你的人不容易啊，到哪里去找啊？啊，这是人一生的大福报啊！啊，我们知恩报恩呐！啊，老师能把这些东西传给你，能把他的经验告诉你。啊，我在台中十年，啊，老师的关怀，对生活上的照顾，无微不至的。啊，可是，在台中上台讲经，一次都没安排过。我心里很清楚啊，我了解啊，这就是中国古人所谓的同行相济啊。我们是外地人到台中去的，那讲得不好没关系，讲得好了就有嫉妒障碍，你在那个地方就住不下去啊！平平安安住下去，别讲经，好好学啊！所以我们讲经利用什么？到台中之外的道场，人家找我，我去，我还给老师报告啊，得到老师同意。十年没有离开老师，任何活动事先都给他老人家报告啊，他了解，他才能指导你，他不了解他怎么指导你啊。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也向他老人家请教啊，所以今天我们念到这个文，感触很深啊。到哪里去找个不退转的人呢？我们读到《圆王经》
所说的别教行为菩萨，不是原教，原教没问题，原教正果了啊，别教行为菩萨没有啊，凡夫啊，名青毛菩萨，随风东西啊。《涅槃经》里面说，无量众生发阿耨菩提心，叫发菩提心啊，都发了，可是遇到小小不如意的事情，他就退心啊，所以这个比喻的好啊，如水中月，水冻月亮也冻，啊，又遇月了，譬如雨某，多有太子成就这些，啊，鱼确实的，鱼子很多，这个子能将来变成鱼的，变成大鱼的很少。为什么？都被这个水族啊吃掉了。啊，所以它只有大量的鱼子，哎，才会留下它的后代。啊，只有用这个方法。下面有比喻，如兰芦树，花多果少。啊，这个就是它花很脆弱，经不起风吹雨打，所以能够留下来的也不多。啊，兰芦树，啊，这又查了一个资料，印度属于芒果树一类的，啊，芒果树的一种。啊，众生发心，乃有无量啊，即其成就啊，稍不作言。这经上讲的，啊，释迦牟尼佛说的，啊，三千年前就是这个样子。那么三千年之后，就更难得了。啊，这个我们可以从历史上来看，啊，中国这五千年历史是个走下坡的，不是走上坡的。啊，历史上记载告诉我们，三皇一道之天下，高啊，无为而治啊。啊，到武帝的时候就不行了。啊，道就没办法了，不能不用德。无帝用德治天下，到夏商周，夏商周叫三王。啊，三王的时候德也不行了，没有人能遵守了，不得已而求其次，以仁治天下。啊，仁者爱人。啊，周朝末年，春秋战国时候，这个世界乱了。啊，大概乱了400多年。但是这些霸主，他以义气，讲义，人没有了，以义，啊，用义来治天下，
连打仗还讲义气。啊，秦始皇统一中国15年，别就亡国了。啊，汉取而代之，到汉武帝，国家正式有了教育政策了。啊，他采取董仲舒的建议，用孔孟学说。叫儒家的啊，来作为教育全国人民的标准，一直到满清没有改变，这2000多年以礼治天下。你看，道德仁义礼啊，古人在后头加了一句：礼要是失掉之后呢，天下就乱了。对，道失了之后有德，德失了之后有仁，仁失了之后有义，义失了之后有礼，礼失了，这个社会就到乱了。啊，这是看我们中国4500年的历史。啊，我们怎样啊？现在滑到底坡了，希望往上去。往上去，啊！如果真正有警惕、有觉悟，是可以做得到的，不是做不到的。啊！我们经历这样的痛苦，遇到这么严重的灾难，啊，人应当要反省，应当要回头。应当要觉悟，啊，我们要好好的去修道，啊，那修道，佛教教育就会帮很大的忙。啊，为什么呢？佛教帮助我们看破世界。啊，问题只有一个，就放不下了，就这么一个问题啊。佛教能帮助你放下。啊，什么都能放下，为什么呢？全是假的。全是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啊！所以真正觉悟了，你就清净心现前了啊！心地清净，一尘不染，事情就好办了啊！发菩提心。菩提心是觉悟的心，觉而不迷，啊，正而不邪，静而不染。无论是顺境逆境，善缘恶缘，你都能够平安、幸福、圆满的度过。这只有大乘佛法，这不是假的啊！所以方东梅先生劝我学佛，告诉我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在现前这个乱世还是最高的享受，这个都不容易啊。啊，我听话了。啊，尤其是以后张家大师教我住家这个行业，他老人家替我选择的。啊，他叫我
不要去做官。啊，因为我那个时候那个环境呢，做官比较容易，有这个缘分。啊，他叫我不要做官，我说为什么？他说你做官是个好官的，是个清官的，你底下的干部要是贪赃枉法，你怎么办？这个话提醒了我。你能保得住你自己，你保不住别人呐。啊，我马上就警惕到了。我问他老人家了怎么办呢？他就叫我出家，因为我在台湾一个人，没有任何障碍。他说你适合出家，出家学释迦牟尼佛。啊，这是他指出一条道路啊！啊，我就没有走金蝉佛寺这个路啊！啊，叫我看释迦谱、释迦方志，要学佛，先要认识释迦牟尼佛啊，你才不至于学错了。啊，指我这么一条道路。啊，老人家往生了，我跟他三年，我跟他那一年他65岁，68岁走的。啊，过了一年，我就认识李老师。啊，朱金洲老居士给我介绍的。啊，朱老跟李老师同年，老朋友。啊，也是老同参。他们好像都是皈依印光大师的。啊，所以到台中呢，李老师就劝我学经教。劝我学讲经，我害怕了。听说古人讲的，讲经错下一个字转语，斗500世也无声，这能敢能碰吗？啊，劝我好几遍，我都不敢答应。他说这样好了，今天我们上课，一个星期上一次课，你来看看好了。好，我到班上去看看。他们上课，我坐在最后一排。啊，这堂课看了之后啊，我就跟老师说：“行，我可以学习。”那为什么呢？看到班上的时候，一半以上，你们就想不到，小学毕业，程度不如我。啊，他这个班上20多个人，大学只有一个人，朱飞居士。念过大学没毕业，好像是2年级的。啊，高中的大概是2、3个。啊，初中的有5、6个，一半是小学程度。啊，里面让我最感动的一个，林堪志居士，他60岁，小学毕业，也参加这个班上学讲经。他的孙子的小学教员，真有勇气啊，给我好大的鼓励啊。啊，小学毕业60岁，还发心来讲经，哎，发愿好啊。林堪志就是到哪里讲经，做听众的时候难做的，啊，发愿特别殊胜，啊，给我们很大的鼓励。啊，所以我才晓得，啊，老师这一套教学法，啊，我一看明白了。啊，是从最基本的方法来教。
不是对大学生，不是对高等知识分子，真正从扎根上干起啊。啊，二三十年之后，我们回到从前，回忆过去，啊，我发现老师一生搞的事业太多了，时间、精神、体力都分散掉了。如果老师不搞那些事业，专门来办办教学，不得了。那我估计最少会有十个人出来。啊，这是当时老师没想到啊。啊，真正发心，真正会有学生来呀、啊！啊，会有感动啊！佛菩萨送人来学啊，所以事业也不能搞太多啊，事业也要搞一样，一门深入，长时学修，还不能搞太多。这个道场你想想看，台中莲社这是中心啊，最早的第一个慈光图书馆，第二个啊菩提医院啊，第三个还有一个养老院，两个幼稚园，17个部教所啊，分布在鹿港以北、新竹以南，17个部教所，我们同学们练习讲经的地方，就是负责这个地区啊，所以真的搞多了啊。我们看到老师的忙碌，那么大的年岁，工作量那么大，啊，那个时候没有智慧，我没想到啊，我也想到会给他建议，啊，他有时候很听我的建议，慈光讲座是我给他建议的。啊，他完全接受了。那么下面揭露的是摄诸菩萨断结经，里面有，这是揭露十舍利弗告来回菩萨，我相喜或从一住尽至五住，还复退堕而在初住。这里讲的都是别教啊，复从呢初住啊至五六住，如是经60偈中，进不能到不退转。这是舍利弗现身说法，告诉我们这个不退转之难啊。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很多人退心，感到很惋惜，这是应有的态度，感到惋惜。实在讲呢，这个退堕是个正常的啊，不退堕才真正稀有啊，退堕是正常的，尤其在现在这个社会，退的语言太多了。
处处都是叫你退心的。我们自己亲身经历压力非常大了啊，好在什么？真正是三宝加持，啊，所有一切的活动都离不开三宝啊！啊，三宝加持才在今天社会产生这么大的影响啊！这个影响给我们很大的鼓励，让我们继续努力精进。啊，如果没有这些，那个压力我们真的承受不起啊。啊，佛菩萨给我们安排啊，这里行不通，那里通了，那行不通，那边又通了。啊，所以我们今天在这个地球上啊，是全面的、全球性的。不是一个地方的，哎，总有通的地方。啊，哪里通就到哪里去，为什么？佛菩萨安排的。啊，我们自己没有选择，哪儿通就哪儿去。啊，一生佛菩萨安排，这个话常家大师告诉我。啊，告诉我一生。就走弘法利生这个路子，对自己的事情决定不要操心啊，一生都是佛菩萨安排啊，顺境是佛菩萨安排，逆境也是佛菩萨安排，顺境逆境都成长自己啊，啊，都帮助自己不断向上提升。啊，那么最让我们感受的小业障啊，这一生没造什么大业，但是年轻无知打猎打了三年了，那个三年杀不杀众生的 啊，三年的打猎我练出神枪手啊，我的射击年轻是有名的，几乎都是百发百中啊，这天天打嘛啊，练出来的嘛啊，可是以后恢复上学念书就没有再摸枪支了，就绝缘了。学了佛之后才晓得那造的孽太重啊，所以我初学佛的时候，我做好事第一个是放生啊，素食。学佛不到半年就吃长素了，忏悔呀 啊，抗战期间呢，无知啊，那造作这些恶业。宝语经曰：“有世界名娑婆，其国有佛名释迦牟尼。若诸有情闻彼名，于阿耨多罗菩提得不退转，有彼如来本愿力故。”这是世尊告诉我。本师释迦牟尼佛，表设法一切诸佛如来的德号，我们要是听到了都得利益啊，释迦佛也不例外。古代陈现时赞此愿为释迦
五百大愿之中啊，最深愿也。可见两途导师同发此最深之愿，正是一路涅槃门也。盖以无量菩萨未到不退之位，虽极勇猛，如旧透然，然以障缘进来，屡屡退转。佛发这个愿非常非常难得，以这个愿呢加持，还没有得到不退位的菩萨，他们的障缘很多，是业障很重啊。在先前我们这么多年来的体验啊，稍稍用一点功就有磨难啊。最显著的就是附体啊，这个东西不是迷信的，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是真正学佛的人，在现前这个世界，是没有附体的，太少太少了。啊，多少不同而已啊。有些人身上附体的十几个，多的有一百多个。啊，说起来真可怕。啊，那么这些东西都是自己不善的念头、不善的行为惹得来的吗？啊，它对我们有没有好处呢？实在讲也有好处。我们看到这个事实真相，不敢起坏念头，那不敢干坏事了。那这是眼前的教训呢，活生生的教训呢。啊，你不能不相信啊。啊，所以我们看这些附体的人也都是菩萨，也都是善知识，他来成就我们的。我们要用这种心态去应对。啊，自然问题就能化解。啊，我们能得到成长，他会离开。他也得到好处啊，决定不能够冤冤相报啊。附体人来找我，我们尽量满足他啊。我们每天把自己的修学功德回向给他啊，他会受到好处啊。特别是念佛的功德不可思议啊，劝他念佛求生净土。接着看下面，随令学道者如牛毛，得道者如灵球啊。学道的人太多太多了，真正成就的人稀有，今天成就就是往生，这个诸位一定要记住啊！得定开悟都没有办法脱离六道轮回，为什么？那定是小定，那悟是小悟啊，出不了六道啊，所以往生就是成佛，不但是成就，成就当中无比殊胜的成就啊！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了啊！这不能不知道啊！弥陀在因地名其勤苦发无上愿呐，以佛为德，令闻名人即得三人，正不退转。
那你看，原来是在退位，很容易退的位置，成佛这个愿力，唯进不退。啊，即至菩提，很快你就成就了，是为大庆，真的幸运呢。啊，真正要欢喜。又会说曰：“为难思愿力，一得一切得，不退于三人呢，同时去做故啊。”会思的会书里头这一首偈子好，弥陀是讲一切诸佛如来愿力不可思议。弥陀发愿帮助一切众生成就，一切诸佛如来发愿帮助阿弥陀佛宣扬啊，宣扬名号功德，宣扬本愿功德啊，让大家都知道啊，不是他们宣扬谁知道，宣扬的功德跟弥陀本愿的功德一样大啊，没有释迦牟尼佛的宣扬，我们就不知道有这回事情。啊，所以我们才能够啊，一得一切得，一得就是往生，往生一切统统得到了。啊，不退转与前面讲的三人同时具足，深显弥陀一尘愿海，究竟方便之妙用啊。有是诸毗婆沙论啊，这里头有说，若人急于至不退转地，即是快，你想很快就得到不退转，应以恭敬心呢，支持称名号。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如果你是用真诚心、恭敬心念佛，佛就加持你。啊，一个人真修，每一天功课不间断，啊，持佛名号不能间断，每一天拜佛至少300拜，天天不缺，你决定得到佛加持。啊，名号功德慢慢你才能觉得真的不可思议。有小本愿，若有人已发愿、今发愿、当发愿，于生阿弥陀佛国者，世诸人等皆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这是阿弥陀经上的话。只要发愿呢，求生净土啊，都能够不退转于无上菩提。啊，又会书曰：“为三人不退，悉在名号中，称名时，名义不立，自得此等等。”
可见凡闻名者，但能信愿持名，以习能现证不退。这个话我们要相信了。真正能得到阿弥陀佛本愿为生的加持，你能成就。最重要的，你要一心向往，特别是我们在现在这个时候。前天我们看到有一个同学从网络上下载的信息给我看，说美国人已经有300万人，300万是美国的人口1%，100个人一个，准备躲避2012的灾难。那人数还不断在增加。他们准备粮食，准备安全地方去躲避。可是我们中国老人说，在劫难逃，不在劫的灾难到门口也平安无事。这中国人的智慧。我们要准备什么呢？要准备好好的念佛。这个就有办法。这一句佛号最安全的。如果我们这边能够有个100人，不要多了。一心在这里念佛，香港就没问题。我们的教学楼希望它赶快搞好，我们念佛堂就开始念佛，日夜不间断。不要多，希望有100个人。我们帮助自己，也帮助这个香港这几百万的居民。我们深深相信这个话是真的，不是假的。有会所曰：“为三人退也，习在名号中，称名时名义不离，自得此等德。可见，凡闻名者，但能信愿持名，亦习能现证不退，现前就能证得。弥陀一尘愿海，妙德难思。”六字洪名究竟方便呢？48愿，愿愿摄众生，愿愿显真实，分之则为48，合之呢就是一发句，一发句是清净句，真实智慧无为发生，就是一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是真实智慧无为发生。我们这生呢能证而且我们现在要克期取证，只准在300天之内一定要证得。这个灾难跟我们就划界限了，不相干了。好好念佛，万缘放下。听经很重要。不听经道理搞不清楚，总是有疑惑，听经疑惑就没有了。听经第一个目标断疑生信，第二个目标呢破迷开悟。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这里。